天气热，又到了蚊虫滋生季节。景安乡公所为了防治登革热，6月6号开始从永安村展开了全乡18村的喷洒药剂工作。清洁队提醒民众要随时清理居家周边的积水容器，也掌握寻、盗、清、刷4个要诀，同步来注重防疫安全双管齐下，维护社区的环境卫生清洁。为了防治病媒蚊，景安乡公所在各村喷洒环境用药，为维护您的健康与财物，请将门窗紧闭，并妥善覆盖鱼缸等餐饮用具，感谢您的配合。听到广播声音，请把挂在户外的衣物收起来，或者是关起门窗。因为景安乡公所6月6号开始展开第二次的防治登革热喷药作业。我们第二轮的那个登革热的药剂喷洒作业，从6月6号到7月25号开始进行。那也要这边呼吁乡亲说，我们一个村是会安排2天，那因为这几天都会下雨，那如果遇到下雨天的部分呢，我们会先暂停作业，那等到我们全乡喷完以后，我们会再去继续补做施作那个药剂喷洒。那也要呼吁乡亲，那在我们在喷洒的时候都会有广播，那请将那个户外的衣物啊、家犬跟那个一些食物，请帮我们收回。那这些药剂虽然已经有过稀释过，但是原则上是不会有造成太大的影响。那可是还是请各位乡亲，在我们在广播师做喷洒药剂的时候，也要关紧门窗，以上也要做好我们的寻、盗、清、刷这4个步骤，那来有效的防范登革热。那至于户外的积水容器的部分呢，也要请乡亲加强，也要把一些户外积水的容器也要自行的清倒，这样才可以杜绝我们登革热的防治。景安乡清洁队表示，6月6号起每个村执行2天喷药作业。登革热防治药剂喷洒是针对杂草、空地、路缘、土壤、水沟、低洼等较低的范围，包括花圃、花盆还有储水容器都涵盖其中。景安乡长游淑珍也呼吁乡亲，平常要多巡视住家周边是不是有不必要的容器，把它给清除回收，而水缸、花瓶等盛水的容器也要每个星期倒水刷洗，以避免成为病媒蚊的繁殖温床，来降低登革热传播风险。记者会前向报道。